知道对物种空间分布模拟的影响。那这边作者有四位有文策向大家报告。我大纲从前言就是结论总共分为五个项目。首先是前言部分，我们知道濒临绝种动物的保护和管理，先要进一步的认识该动植物的栖息地或合适生长区域，对此进行复育和保护的管理措施。那随着电脑软件的进步，可以大幅提升研究人员对于生育地分布的研究效率，而对这些受威胁和濒危物种的，就预测它潜在生育地来进行监测和复育自然生育地保护和管理，是对预防族群减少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我们以物种分布模拟的工具，它广泛用在许多生态领域，所以我们以这个结合 GIS 的空间统计的建模方法，就可以预测物种潜在的合适生育地。那我们透过物种它对生育地的要求，来推测所需的环境空间分布，然后根据此模式对调查区域向外进行推估，来建立物种的合适生育地的分布图，那了解该物种在未知区域的分布状况。那有许多的应用物种分布模拟工具，但是讨论取样设计在预测生物地的分布模拟文献相当少。那曾有学者提出以主体和背景的比例至少1:3的选取，那采取随机分散的选取来减少样本空间之相关。因此我们研究室以此进行背景取样的测试，来了解主体对背景的样本比例，对模式建立是否存在相互的影响。那我研究目的就是分析海拔坡度、坡向、坡面位置以及生殖指标的五个因子对苏铁蕨生育地的相对重要性。那接下来是以不同背景数量设计来评估背景和主体样本数量对空间潜在生育地的影响，来建立不同样本数量的比例，来推估样本的选取方针。那接下来是蕨的树逻辑思复违规和区别分析模式来相互比较，来决定主体蕨生育地的最佳模式。那我研究区域是在中兴大学的惠孙林场，它是在南投县仁爱乡，面积为7/77公顷。那整个推估面积是长方形区域是17,136公顷，那它大部分皆为天然林，那植物种类繁多。那我研究目标就是苏铁蕨，它在台湾仅发现在台湾中部山区、惠孙林场、东老山和日月潭一带而已。惠孙林场是主要的产地，由于它的生态幅度非常狭小，所以为稀有的植物之一。那它生长于像坡面、排水良好的地方，研究指出它适合生长在干旱的荒坡上面。那研究步骤就是收集上面基本图、数值高程模型、两极卫星影像以及样目现场定位资料。那这张表是使用的18块两极影像的基本资料。接下来将导出将上面基本图导出零骨线数化，然后再导出坡面位置图层，那数值高程模型导出海拔、坡度以及坡向图层，两极卫星影像导出直升指标，那我样目现场定位资料绘测出苏铁蕨区块。那 SPAR 的直升指标是使用夏秋两季近中观察几笔所导出来的。接下来将上述的图层进行叠合后，进行样本的选取。那上面选取苏铁蕨样本是以 GPS 副现场定位调查，那获得的主体样本是以1/3就是123株作为鉴定模式用，那剩下的1/359株我样本作为验证模式用。那背景样本是利用 iGIS 的软体以随机抽样的方法来选取，和主体的比例是以1,2,4,8和8的进位到80倍鉴定样本数量来作为鉴定模式用。那接下来使用3种统计的方法，抉择树它是兼具分类和预测功能的演算方式，借由分析选择原始资料，建立适当的分类规则。那根据此规则，就可以对未知结果进行分类，来建构一个2/4的抉择树。那逻辑思复违规，它是两个多变数对特定一变数的影响。那自变数它是为类别型或数值型，
比较适合的建立模式。那区别分析它是以一组自变数来预设一变数，那一变数是不为连续的间断子料，即为两独立群体。简单来说，就是计算一组自变数的区别函数对一变数进行分类。那最后进行验证以及评估。那验证以误差矩阵表中标主体以及背景带入模式计算准确度来求得整体的准确率。那在开发者的评估被对角线纳入准确度评估的差异，在比较三种模式推测的准确率以及实验设计所得的结果。那最后是以整体准确度的开发值评估背景和主体样本适当比例。那接下来是我结果的讨论部分。那首先看到数解决在第五因子的统计值，那我们可以看到数解决它的范围在728公尺到916公尺。那它的剖面位置是出现在627，就是中上方案进行线的部分。那是因为此部分它阳光充足，适合树铁蕨的生长。接下来是推测准确度的比较。那在从 DT 可以看到，我是希望是以海拔坡度剖面位置进行模式的建立。那加入了希尔，就是加入坡向因子，它没有明显的提升。那第三部分就是在加入的直升指标，对模式建立也没有明显的提升。夜魔族也有相同的情况，那 LMR 以及 DA 都是有相同的情况，就是唯一海拔坡度剖面位置作为推测的准确度是最好的。那接下来就是不同背景主体的比例来准确度的比较。那首先可以看到 S1 是背景和主体是4倍，那 S2 是8倍，接下来是40倍和80倍的比较。那可以看到生育地的使用的准确度会随着背景的增加而降低准确度，所以我们可以看到4倍的准确度是比较好的，它法值也有相同的结果。那夜魔族也是同样。那从这个图也我们可以看到，随着背景样本的增加，看法值明显的往下降，然后是以1到4倍是最好的。那 LMR 的结果也是相同，也是同样是以4倍是最好的。那随着背景样本的增加而逐渐的下降。那 LMR 也是相同，在2倍的时候有明显的上升，然后到4倍的结果稍微好一点，然后再逐渐下降。那 DA 也有相同的结果，而且可以看到在80倍的时候，它生育力的使用者精度明显非常的低，在6而已，卡玛值就掉了 0.08。那它的曲线也是相同的趋势。那接下来是三个模式推测图的百分比统计值，我们可以看到 DT 所推测出来的生育力是最好的。百分之比到1.4，那有没有局次？那 DA 最就是它推测出来生育率比较大。那从图上就可以明显看到 ，DT 所推测出来的生育率就是橘色的部分，它是明显限缩树铁蕨的生长区域。那 LMR 稍微大一点，那 DA 是最多的。那最后是我的结论的部分。本研究背景与树铁样本比例是1到4最好。在 DT 模式中，准确度为97%，那卡玛值为0.92。那 LMR 和 DA 也有相同的趋势，以背景和主体样本比例1:4最好，1到4最好。那随着背景和主体比例差距越大，准确度会呈现下降的趋势。因此，选取背景样本多寡，应依据主体样本的大小，或与不及都会影响模式的推测准确度。那以三种多变量统计法来预测树铁蕨是生育地有相当高的推测准确度，其中以 DT 最好达到97%，那卡玛值为0.92 ，LMR 也有92%，那卡玛值为0.79，那 DA 最糟是86%，那卡玛值为0.68。那生育率推测图也是 DT 最好，它将面积缩减至1.4百分比，那 LMR 趋势是4.7，那 DA 是8.9。那这些大幅缩减面积，就能缩小后续的调查范围，以减少大量人力和经费。那以上总结可以得知 ，DT 的准确度是较稳定的，具有高度的准确度。
定是本研究中是以 DT 是最好的预测的推估模式。我们知道推测准确度不是只有上述这些原因，那也包含资料的品质、预测变数和样本选取和分布，尤其是资料品质和萃取的变数是相当重要，所以是我们后续研究的重点。那未来研究也将考量使用高空间解析度影像、高光谱以及光达的资料来改善模式推测能力。那我们也现有采样区外，就是在东脑山也收集书铁蕨样本来当模式进行模式的设计，来确定模式实验的可靠性。这五报告，谢谢。谢谢老师的提问。我们首先是想要用简单比较容易获得的因子，就是从 DM 就可以直接导出的海拔、坡度、坡向这些因子来做模式的建立。那我们做完建立也发现相当好的结果。那至于直升直标它没有被纳入，是因为我们做就是准确度的分析发现就是它没有提升，那可能它原因是因为直升直标就是由师大导出来的解析度还不够，因为是苏铁蕨的植株比较小，那我们的解析度是5×5，所以还不足以分析的。那我们后续会希望增加环境因子，就是像湿度然后土壤这样来进行分析，对，应该会对我们模式有比较好的结果。所以目前希望到西山是你是出来最好的，就是海拔，我的是海拔、坡度跟坡面位置。对，我说你们其他 case 应该不止这三个 case。对。对啊，那其他 case 的是我们就没有这三个 case 还要好。对。然后我第二个问题就问你是说，这些因子是不是都不利的？有没有什么方式确认这些因子是不利的？不是说看出来结果看起来不错，但是你还是要去分析，因为你今天把这些东西当做变数，那在分析的过程，这些变数本质会不会是相应的？目前还没有，那我之后会，对，我先研究，谢谢。Thank you.
四生余地。